比特币现货 ETF 会通过吗？盘面会如何波动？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可以发现呢，目前我已经平仓了大约一半的仓位了。那现在呢，总合起来的利润啊，也有非常接近500万台币，而且呢，资金费率已经算在已结盈亏里面了，所以我们依然获得了非常非常丰厚的利润。那我们再等一下呢，就在几个小时过后啊，我们就会迎来比特币现货 ETF 的最终决定。那如果你也对交易感兴趣的话，非常欢迎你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就会送你$30的现金，而且你可以直接提币，或者是你质押$1000啊，可以获得年化收益100个百分点的收益3天。好，那我们回到比特币的盘面上，其实我们在今天凌晨的时候呢，当然凌晨的时候我们有为各位做直播，当时我们发了一个假消息，而且它是由 SEC 的官方账号所发布的，他说他批准了所有 ETF。那当然，这个消息其实确实有一点点怪怪的，但是它一样对市场造成了很大的波动，而且呢，被非常非常多人疯狂的转载。光是这一则推文的流量啊，就有200-300万，而且呢，是在这几十分钟之内就堆积了几百万的流量啊。那对盘面所造成的影响呢，我认为是非常非常真实的。所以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当时比特币是怎么波动的，我们就可以知道啊。如果说它真的通过，它会怎么波动？因为我认为呢，这里的波动情况呢，还有这则假消息，它已经不能是演习的程度，它已经不是演习，它就真的是来了一次实战。好，我怎么这么说呢？这有点像是，比如说防灾演练的时候，对不对？地震大家躲到书桌底下，都爱躲不躲了，爱跑不跑了。但如果说今天真的地震来了，或者说火灾来了，你看到火光了，你闻到烟雾了。你看到很多人在尖叫了，你感觉到热热的，那这个时候你的反应绝对会是最真实的。所以我认为在今天凌晨的时候呢，市场做出了一个很真实的反应。对于现货 ETF 如果通过的话，它做出一个很真实的反应。所以我们可以从这里市场的反应呢，我们就可以知道比特币它到时候会怎么波动，它可能怎么波动，而且我认为它就会是这样子。那我们在波动之前呢，我们的价位大约是在46700左右啊，46700是波动之前，波动前。那波动之前的价位呢，其实我们在波动之后我们是没有来到的，所以我们总体来说呢，其实也是在往下走了。因为其实如果一个消息面啊，它被证实它是假消息的话，通常我们的价位呢是会回到在波动之前的这个价位的，是会回到在波动前的价位，但是我们并没有。好，那我们在往上拉升的这一段走势呢，我们最高点直接拉到了很接近48000。如果你去看一些合约的价位的话呢，你就可以发现它非常刚好就是在48000，就在48000，$1不差，尤其是在Bybit，你可以去看一下。那当时呢就是通过假消息通过。好，那假消息通过之后呢，我们随即又开始往下回落，但直接回落到了44700，这回落的幅度有到6.6%，6.6%，其实这也绝对是一个不小的幅度了，不小的波动幅度了。那44700这个位置呢，它就是这个，我认为这里是市场很真实的反应也就是消息落地，消息落地，当然它也有辟谣了，辟谣官方辟谣。我认为这两个原因都有，但是合力之下呢，就让我们直接推到了44700。但我认为这个回落呢，是市场一个很真实的反应，也就是其实 ETF 通过过后，对不对？大家当然通过的当下一定是涨，这没问题了。但是大家其实也都知道，其实这也是靴子落地了，消息落地了。那一个利多落地，其实极为利空。那我们下跌，我认为这是很正常。所以如果我们 ETF 通过的话呢，我认为市场的走势也会是先往上暴涨之后，然后再往下砸。那等到我们回复稳定过后呢，其实我们也是在46000的位置做震荡，我们也没有回到原位了。我认为这个也是蛮重要的。所以我们在波动过后呢，我们是下跌的，是整体下跌的。那我认为呢，其实我们以盘面现在在微微下跌的这个走势来看呢，我认为今天要通过呢，确实是有困难的，确实有困难。你可以看到，其实我们连原本的针尖我们原本针尖是在这个位置的。那我们在今天呢，打出了一个又更低的低点在44000的地方，所以你可以看我们其实整体的走势呢，它到目前为止都一直在微微的向下波动，都微微的向下震动了。那其实我们可以稍微复盘一下，我们在过往的历史周期当中呢，如果我们真的要通过一个很大的利多，会不会出现这个情况呢？其实是不太会的。如果我们
要有一个很大的利多要落地了。通常我们在这个利多落地之前呢，我们都还是会缓缓的往上涨。这什么意思呢？我们会在今天，就是今天不会再拖了，因为今天它就已经跟你说是 deadline， 它不会再以任何的形式拖延了。至少 ARK 的方舟投资的是一定不会。所以我们今天呢，我们会迎来比特币BTC 的 ETF 的最终决议。就会在今天，那其实我们现在的走势是怎么样呢？我们突破过后，结果我们又回到了很接近原位的地方，当然有微微往上涨，但是我们并不是一直往上涨的。这个其实跟过往真的要大的利多落地的时候的情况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可以复盘几次，那当然这几次呢也刚好就是顶部，因为庄家呢他往往是利用消息面去形成顶部的。像我们在这边往上假突破了2次，这当然对于行情来说，对于多头来说肯定是不好的。那我们当时呢也是有2个消息第一个消息呢，好，我们来看一下，当时10月20号的时候，当时这里是什么消息呢？其实它就是比特币期货 ETF 它已经被批准了，已经在美国被批准，它会确认会上线了。好，期货的 ETF 批准。等一下期货，那当然期货跟现货是差距非常大的。你可以看我们在批准之前呢，我们的走势它就是微微往上走的，然后呢，我们到了后面这段呢，它也是微微往上走的。所以我们到了第2次的这根白色线它是什么呢？它是比特币的期货 ETF 正式上线了，在股票的交易市场是可以交易的，所以这两者呢还是有很大的不同。不是这个线对，这个线那这2次利多呢，你可以发现我们在落地之前，当然这都是有实现的，批准它是有实现，然后上线也是有实现的。你可以发现它往上拉升的前段呢，其实都还是慢慢的往上涨，它不是说还没有通过之前，然后就在往下跌，并没有的。所以你可以看跟我们现在的情形呢，其实就差距非常大了，对不对？它已经开始在往下回落了。那我们可以再看到更之前的，那当然谁也说不准了。不过我们可以很约略的判断一下。那你可以看这里，它也是在走上涨的。然后我们到了最终这根拉涨呢，其实它就是 Coinbase 上市了。Coinbase 是主要是美国人在使用的交易所，在纳斯达克已经上市了。COIN Coinbase 上市。那可以看到我们在落地之前呢，靴子落地，利多落地之前呢，它也都是在微微的往上涨的。那跟我们现在的情况其实也不太一样，那还有一次呢，就要直接复盘到我们2017年的年底你可以观察到什么呢？在这个位置，这里就是 CME 它上线了比特币的交易对，CME 它上线了比特币的交易对，所以也是这个利多落地之前呢，你可以观察一下。它在落地之前，它都是在微微的往上涨的，都是慢慢的往上涨的。然后涨完之后呢，消息落地，好，开始暴跌。好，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在下一次呢，这里这个顶部的时候呢，我们其实也是一样的，往上涨，然后消息落地，然后开始跌，然后往上涨，消息落地开始跌，往上涨，消息落地开始跌。那我们现在，会不会落地呢？我们现在居然没有往上涨，对不对？居然没有很明显的往上涨，那这根其实大部分也被吞完了。我认为这个是蛮危险的情况，确实是一个蛮危险的情况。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只剩下几个小时了，真的是最后几个小时。我们等待了那么久，就剩最后几个小时了，大家可以撑一下。那我们在明天早上之前呢，我们就会公布了，到底过还是不过，只有2种答案，因为不会再延期了。之前都是一直延期，那这也是 SEC 一贯的作风。那在说这个比特币的时候呢，我们不得不提以太坊，因为以太坊它也是走得非常强势，尤其在假消息过后又走得更强势。那现在呢，它即将来突破箱体，然后更往上做挑战。那其实以太坊很有可能呢，就会从现在开始更强势，但是它在上方呢，大约在2500左右呢，就会遇到阻力了，所以阻力就在不远处。那如果我们要在往上看到可能3开头的以太坊的话呢，我们就要先把2500的阻力给突破再说。我认为2500的阻力呢，肯定是不小的。好，那我们可以仔细观察一下今晚的情况。如果有临时的行情、及时的行情呢，我们可以为大家做
及时的直播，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大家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拜拜。